我给你们看一个东西呀、让你们眼睛吃冰淇淋怎么样？哎，不要啊，要看，要确定哦，看了不要后悔哦。既然你们要这样，我也没办法啦。啊加！超大冰淇淋，确定？哎，你们自己说要吃冰淇淋的、这么一大球哎、怎么仔细想想，这样小内算没穿？你这也可以呀、请问冰淇淋小内性别是男生女生？冰淇淋有性别的、冰淇淋是女的，因为它有含奶。但小内不含奶，是在哈喽哦。